大胆一点住到空调外机，大壮在100度的烈日下被晒得滋滋冒烟，突然一个后空翻，精准着陆邻居家的空调外机位，冬冷夏暖，看着还行，于是决定改造一番。这么精彩的视频，不得配个绝版周边助兴。最近刚在闲鱼捡漏价，蹲到全网断货的拉布布，闲鱼主页点击鱼里，股市行情一手掌握，限量潮玩低价捡漏，吃股追星先上闲鱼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1. 拆掉护栏和空调，几根镀锌钢管焊接做框架，再找2个挖进角银行大头把它固定在墙上，外包烤漆板，耐用又美观。2. 进门做组收纳柜，大壮穿了20年的 AJ 放下面，钥匙包包随手放上面也方便。3. 靠墙做圆弧造型，摆满大壮爱吃的零食和饮料，开关插座不能少，边冲边玩很方便。墙面贴软包秒入温柔乡，搬个松软的床垫就是床。4. 角落做组大衣柜，大壮穿过的臭衣服这里全收纳，抽出来这里就是办公区，大壮在这里努力工作，早日攒够老婆的彩礼钱。5. 旁边定制橱柜，厨房电器和洗菜盆统统安排上，上面做吊柜增加收纳，米面粮油和洗漱用品都能放这里。6. 墙面预先埋入隐藏式水箱，安装智能饭盒，大壮每天饭后在这里边洗边拉很是方便。最后安装百叶玻璃门保护隐私，空调外机房这样装，光抛免费冷气，下享天然桑拿，还不用交房租。